大家好，我是Jason Mail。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常会听到经济这个关键词。除了设定经济成长率，台东又非常适合慢经济。当经济不景气的时候，美国经济数据 fears that the U.S. economy is heading for a slowdown. We've got an economy that is delivering $50,000 of GDP per capita. The economy. 你连唱衰中国的经济，他都要惩戒你。似乎所有大小事都离不开经济。从个人的角度来看，每个人的投资绩效、就业发展、薪资收入和日用品的物价波动都和经济息息相关。而从国家社会的层面来看，产业的发展、政策的制定、财富的分配和流动也都离不开经济，甚至大多数国家都要特别成立一个国家层级的经济部会来引导经济发展。究竟经济到底是什么？该如何去理解、量化、评估与应对？今天就让我用19分钟带你略懂这门看似很抽象却又影响着所有人的复杂系统——经济。本列车开往个人心得，沿途停靠货币、国内生产毛额、通货膨胀、失业率、利率、经济指标。 Jason Mail 祝您旅途愉快。人一天只有固定的24小时，工作久了也会累，也需要休息。在时间体力有限的框架下，要如何去安排才能最大程度满足自身的需求和欲望呢？如果全世界只有一个人，这个人就得凡事亲力亲为，以有限的时间和体力，整天光忙着耕种畜牧，就没时间做其他事情了。那如果全世界有两个人，其中一个人比较擅长耕种，而另一个人比较擅长畜牧，这两个人就能商量，各自专注投入自己的强项，以收取更多的产品来互相交换。如此一来，比起各自亲力亲为，双方都能以更小的代价换来更好的生活水平。以此类推，当人口越来越多，如果每个人都能各司其职，充分发挥各自的强项，理想上，所有人都将因此换取到各式各样的商品和服务，过上富裕、舒适又幸福美满的生活。这种群体透过适当的资源分配，以满足和提升所有人的生活品质的系统，我们就称之为经济。当经济体当中的所有人都能充分发挥各自的强项，互利共生，代表所有的资源都很有效率的被运用和分配，我们就会说经济是好的。反之，如果群体的产能或价值交换效率不佳，导致所有人的生活品质没能获得大幅改善，则表示资源没有被妥善利用，我们就会说经济不好。与此同时，经济的好坏不只影响单一个人，还会被传染与放大。在经济好的时候，当个人所生产的商品充分被需要，就会想要增加产量，并以此来换回越多其他商品，这将导致别人生产的商品需求增加，以至于所有人都需要增加生产，所有人都能因此换回更多商品，进入一个所有人生活品质都持续向上的正循环，这也就是所谓的经济成长。反之，在经济不好的时候，当商品需求减少，势必得减少产量，因此也只能换回较少商品，导致别人生产的商品需求减少，以至于所有人都减少生产，最终进入一个所有人的生活品质都持续降低的负循环，也就是所谓的经济衰退。由此可见，在群体社会当中，想要过得富裕舒适，单靠个人的努力是不够的，还得看整个经济体、整个大局的运作情形，能不能有效的协调分配资源，进而带动集体富裕，或是走向集体穷困。甚至可以说，在经济好的地方躺平，都远远胜过在经济不好的地方奋斗内卷。既然经济这么有影响力，我们又该如何去量化与衡量经济的好坏，进而去引导经济的走向呢？在一个人的世界当中，自己就是全世界，自我感觉良好就可以说是经济好，自我感觉不好就可以说是经济不好。在两个人的世界当中，商品的交换相对单纯，我们就可以很精确地计算出分工合作比起各自独立，在经济上总共提升了六把麦子和六块肉的价值。然而在多人的世界当中，每个人能提供的商品或服务琳琅满目，除了难以简单量化衡量总体经济价值，在商品与商品之间也难以个别定出等价交换的比例。为此，人类发明了一种想象出来的中介商品，货币或者俗称钱，作为各类商品或服务交流的媒介。原本商品之间的直接交换，变成先用商品交换货币，再拿货币交换商品。从此，人类需要维持商品交换比例的复杂度，就从 O 的 N 平方大幅减少为 O 的 N。与此同时，我们也就能顺理成章，使用货币这个统一的媒介来当作基本单位，
量化计算出整个经济体所能创造出来的总体价值。问题是，商品本身的价值，也就是商品和货币之间合适的交换比例，要如何被定定出来呢？当一个商品多到取之不尽、用之不竭，像是水、泥土，人们就没有想去争取的动机，也就没有价值。反之，当一个商品十分稀缺，像是黄金、钻石或是显卡，大家都抢着要，那就很有价值。同时，每个人心中对于一个商品价值多少的想象也会有所不同。有的人觉得它值90枚货币，有的人觉得它值100枚货币，也有人觉得它值110枚货币。当想买入的人心中的价值大于等于想卖出的人心中的价值的时候，这笔交易就会成交，形成一笔成交价。至于无法成交的买家和卖家，势必也会参考过往的成交价，再依照自己想买入或想卖出的急迫性，去动态调整自己心中的价值。最终，这个商品自然会收敛出一个市场价值，一个由无数买家和卖家共同决定的，在供给和需求之间持续动态调整的群体共识价值。一旦所有商品都有了对应的货币价值，理论上我们就能够很精确地计算出一个经济体的所有成员在一段时间内所创造出来的总体经济价值。从国家的角度来说，这个总体经济价值我们会称之为国内生产毛额 GDP。 然而如前面所述，每个人对商品的价值十分主观且起伏不定，我们只能依赖交易发生的当下得出一个明确且相对客观的商品货币价格来作为商品的价值依据。也就是说，要粗略计算一段时间内一个国家的总体经济价值，我们就可以把这段时间内发生的所有交易的金额加总起来而得出 GDP。 其中针对国家境内纳入计算的部分有个人消费、企业投资以及政府支出，而针对跨国的价值输出与输入，则可以透过出口总额减去进口总额来视为额外的价值增减。如果货币价值是绝对固定的，那么任何商品的价值以至于总体经济价值的计算都会相对单纯，只要转换成货币这个单位就一目了然。然而正如商品有着浮动的货币价值，作为中介商品的货币本身也一样可视为是一种特殊的商品，它的价值也是建立在群体的信心之上持续浮动着。当人们普遍相信一个货币有多少价值，它就有多少价值。例如1950年代两元台币就可以换到一盒铁路便当，如今则需要100元台币才能换到一盒铁路便当。便当在人们心中的价值不至于变动太大，只是每单位货币的价值，也就是货币的购买力正在逐年减少。从另一个角度来看，也就会出现物价逐年上涨的现象。然而和一般商品不同的是，货币是所有商品的比较基准，我们会期待日常使用的法币有稳定的特质，不容许货币价值在短时间内波动太大。毕竟假使货币价值每分每秒都在大幅震荡，商品价格就势必得跟着每分每秒跳动而难以掌控，对于买卖双方来说都不是一件好事。所以为了稳定经济，政府大多会透过各种手段致力于维持货币的价值稳定。然而货币价值完全稳定还不够，为了带动整体经济成长，政府和央行大多还会试图引导货币随着时间缓慢的贬值。当人们预期未来的货币购买力会下降，就会更倾向当下就消费或投资，商品需求也就跟着提升，进而迈入经济成长的正循环。这种通货的货币价格越来越高，货币购买力越来越低的现象，我们称之为通货膨胀，或简称通膨。而如果是相反的情况，当人们预期未来的货币购买力会上升，当下就会更倾向把货币给储存起来，毕竟等未来再拿出来用会更划算。然而这会导致整体消费投资紧缩，进而走向经济衰退的负循环。这种情况我们称之为通货紧缩，或简称通缩。也因此，稳定而缓慢的通货膨胀是经济稳健成长的先决条件。当前普遍公认理想的通膨程度是 2%， 也就是物价每年增加 2%， 货币购买力每年下降 2% 的情况。而除了通膨之外，失业率也是衡量一个经济体能不能充分发挥最大价值的很直接的指标。毕竟如前面所述，理想上当经济体内所有人都能充分就业，充分发挥各自的强项，分工合作，所带来的总体经济价值越高。一旦有人失业，表示经济体内的资源没能充分发挥运用，也势必会连带拖累经济发展。所以除了稳定而缓慢成长的通膨，尽可能降低失业率，也是每个经济体要努力的另一大方向。
其中最能主导和左右经济走向的两大角色就是政府和央行。政府方面可以透过财政政策，例如各种税收、基础建设和公共支出的增减，来引导各种消费以及就业市场方向。央行方面则可以借由货币政策，包含货币供给的增减以及基准利率的调整，来引导经济走向。以当前主导全球经济走向的美国为例，美国联准会每一到两个月进行一次的 FOMC 会议，有个双重使命，包括前面提到过的稳定的 2% 通膨以及尽可能低的失业率。而会议当中所制定的以利率决策为主的货币政策，其背后想达到的效果也都离不开这两个终极目标。在经济过热时，人人赚大钱满手现金，导致商品需求大却供给不足，进而造成物价上涨，推高通膨。这时当我们试着把基准利率调高，人们就会倾向减少借贷，甚至进一步增加储蓄以赚取利息。如此一来，整体货币就像被央行吸了进去，货币在外流通速度就像踩了刹车，就能防止经济毫无上限的加速扩张，而导致失控，泡沫破裂。反之，在经济衰退时，企业因为获利不佳而被迫降低成本，甚至需要裁员，而导致失业率升高。这时当我们试着把基准利率调低，人们就会倾向增加借贷，或是把原本存在银行的钱提出来投资或消费，货币就像被央行吐了出来，迅速在外流通，如此就能推动经济运转，让经济走向成长的正循环。可以说，利率是操控经济走向的一个强而有力的工具，只不过利率的传导需要时间，从利率的改变到发生效用，往往需要数个月甚至超过一年的时间才会看到成效。这就好比驾驶一艘大船，方向或速度上的调整会需要一段时间的反应，尤其航行速度快的时候，看到冰山在转舵往往已经来不及了。所以央行势必得超前部署，谨慎决策，以免经济失控。那么问题就来了，驾驶经济这艘大船的政府和央行要如何做到超前部署呢？经济是个十分复杂的混沌系统，三不五时来个天灾人祸，更是让人难以掌控。政府和央行往往也只能借由观察一些经济指标来预判接下来的经济走向，并以试看看的心态推行重要政策或者利率的调整。也就是说，只要掌握了这些经济指标，我们或许也能借由这些蛛丝马迹来揣摩政府央行的决策思维，进而预判接下来的政策或者利率调整的方向。预判他的预判。那么究竟是哪些关键经济指标在左右着政府和央行的决策呢？我们一样以美国为例，针对通膨最直接的指标就是物价的波动，主要可以参考由商务部经济分析局统计的个人消费支出物价指数 PCE， 以及由劳工统计局统计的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这两项指数的计算若是排除波动度较大的季节性食品与能源，则会得到 Core PCE 或是核心 PCE与 Core CPI 或是核心 CPI。 而除了终端价格的通膨，劳工统计局还针对生产者做出生产者物价指数 PPI， 可以衡量商品生产环节的成本价格波动。由于生产成本最终还是会传导到终端商品上，所以 PPI 可以提供对终端商品通膨的早期预警。同时雇佣成本指数 ECI 与每小时薪资则能用来衡量薪资的通膨。针对就业，劳工统计局每月发布一次的失业率数据，就很直接地呈现当下整体的就业情况。非农就业人口则是针对农业以外的就业人口统计，就业人数增加意味着企业正在招聘，同时新增的就业人口有了收入就会带动消费，进一步推动经济成长，反之亦然。针对总体经济概况，除了先前提到的涵盖全局的 GDP 之外，由美国商务部普查局所调查的零售销售数据，则可以借由总体零售销售的金额来判断整体消费力道。另外，联准会的工业生产指数则可以用来了解企业的产出以及产能利用率的概况。针对市场信心， ISM 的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 主要是针对制造业采购经理人对前景看法的问卷调查统计，可视为经济增长或放缓的早期信号。消费者信心指数 CCI 则是针对消费者所进行的问卷调查，反映消费者对未来经济的看法。而除了问卷，国债殖利率曲线则更直接反映出国债投资者对经济前景的解读。正常情况下，长天期国债的殖利率势必会优于短天期国债，然而一旦出现相反的情况，也就是所谓的殖利率倒挂，表示投资人预期未来会降息，
可视为经济衰退的前期讯号。当然，经济是一个所有环节持续在相互影响的复杂系统，除了上述指标之外，还有许许多多的辅助指标，包含建筑许可数、新屋开工数、新车与二手车销售数据、原物料价格，甚至是人口与人口结构的变化等等零零总总的指标，都会彼此互相牵动，也能用来作为判断当前与未来短中长期经济走向的参考。以上我们谈了很多经济指标，还是要认知到数据是死的，人是活的。由于经济活动实在太复杂了，数据在设计上势必得基于某些假设去简化其中的复杂因素，而与现实有所偏差。以 GDP 来说，充其量就只能计算经济活动的总量，而无法评估经济活动实际产出的品质和效益。例如政府的蚊子馆、铺路，甚至是弊案工程，花费很多，实际价值趋近于零。这些钱丢到水里面，扑通一声，却都会被灌入政府支出当中，带动 GDP 成长。同时，地下经济、志工、家务劳动等等这些有价值的产出，反而因为难以掌控而无法计入 GDP。至于因举债所进行的消费，终有一天需要偿还，等于是预支未来产出的价值，偷取未来的 GDP， 提前计入当前的 GDP 数据当中。更不用说，部分 GDP 的计算来自于对自然资源的开采与破坏，却忽略了环境保护带来的永续价值。所以 GDP 或是任何经济数据，充其量只能当作参考，实际的生活水平和幸福感，还是身处其中的每一份子各自的感受最为真实。也因此才会有人提出国民幸福总值或是美好生活指数，而联合国也以此为基础，从2012年开始每年发行世界幸福报告，试图将焦点从已经偏离初衷的冷冰冰的经济数据拉回到最原始的体感幸福上。同时，现实经济活动当中，不见得所有成员的强项都能彼此互补，可能有些人擅长的技能特别稀缺抢手，有些人擅长的技能则毫无价值可言，也有些人特别擅长用不道德的手段侵占别人努力而来的财富，不知道良心在哪里。我告诉你，我也不知道。也因此，免不了会出现马太效应，强者越强，弱者越弱的情形，导致贫富差距越来越大，资源分配不均的情况。同样的，国与国之间也会因为擅长的领域不同而出现贸易顺逆差，使得资源都流向某一国，而削弱了另一国的经济活动。相互尊重是人与人打交道的基本礼数，也是中美两国相处的起码准则。We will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这种种现象都会导致原本应该是双赢的合作共生，演变为你争我夺、相互对立的零和游戏。这时，除了对于有心人士有所防范之外，我们还是要回归初衷。了解经济最一开始的目的，就是透过有效的资源分配，让每个个体都能以相对小的代价获得相对高的价值。所以就每个个体而言，要提升自己在经济体当中的价值，最好的策略是先了解整个经济体的运作概况，包含经济体有哪些供给、有哪些需求以及当中的供需情形，并从中发掘自己擅长、别人做不来而且有广大需求的事情来做，去成为那个稀缺抢手的角色。如此一来，我们就能尽可能最大化自己提供给经济体的价值，同时经济体也会给我们相对应的回馈，形成双赢的局面。与此同时，在这个科技快速迭代的年代，当我们原本所提供的产品或服务出现低成本高品质的替代选项时，虽然所有人都将能更便宜地享受到更好的产品或服务，然而这势必会取代掉部分原有的工作，所以身为被取代的对象，也最好能事先有所警觉，持续在新的市场供需当中去发掘下一个自己擅长且有需求的稀缺领域，以确保自己在经济体当中仍然可以持续提供价值，也才有本钱换取自己所需。通过每个个体持续发挥各自的最大价值，经济这只看不见的手将会为大家带来意想不到的繁荣，进而满足一层又一层的马斯洛金字塔需求，实现理想的人生。台湾经济世界第一，